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高达破坏实验室。这是一个把高达模型推到极限的频道，看看他们是否值得你辛苦赚来的钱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黑骑士小队的队长白骑士，他终于登场了。我们带来了 HGCE 黑骑士小队的黑骑士小队神鸟 Cavalry A。在高达 C 剧场版的最终战中，黑骑士小队神鸟几乎击败了强袭自由，直到拉克斯带着荣耀捍卫者登场，才改变了战局。那么今天我们要测试一下这款模型在现实中能否与强袭自由抗衡。在高达破坏实验室，我们将推到极限来验证。这款售价3700日元的模型是剧场版目前为止最贵的 HG 套件。作为最终 BOSS 机体，我的期待值很高，让我们看看它的表现如何吧。在开始之前，特别鸣谢，这套模型是从 Hobby Link Japan 购买的。制作这些视频需要付出很多努力，如果你喜欢这些内容，请通过描述中的链接支持我们。首先是45秒摇晃测试。如果你是新观众，这个测试的规则是，我们用不同强度摇晃模型，每15秒增加一次强度，看看它是否能够承受。开始吧。第一阶段，轻摇测试。在这一阶段，每掉一个部件扣3分，让我们看看它是否能经受住基础测试。表现不错，没有任何部件掉落。第二阶段，中度摇晃测试。我们加大了摇晃强度，每掉一个部件扣2分。糟了，剑掉了，接着背包和光束步枪也掉了。第三阶段，急速摇晃测试。全力摇晃，每掉一个部件扣1分。居然撑住了。在急速摇晃阶段，没有任何部件掉落。总共由于第二阶段的3个部件掉落扣了6分。接下来是掉落测试，每个高达模型制作者的噩梦。我们将这款模型从3米的高度掉下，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、1，放！看起来强大的黑骑士小队神鸟像电影中一样倒下了，模型断成了6块，腰部断裂，2个翅膀单元分离，还有一些白色部件脱落。不过后方的枪和2件手持武器竟然完好无损，令人意外。总共扣了12分，黑骑士小队神鸟在我们的摧残下得到了82分，总体排名相当不错。接下来是详细测评。这款模型包含11个主板材，外加8个光束特效板材，塑料量相当充足。完成后的模型十分惊艳，尽管是黑骑士小队的一员，却采用了纯白配色，并以金色点缀，呈现出一种圣骑士的风格，与其他小队成员形成鲜明对比，让我联想到了恐龙战队中的白虎战士。金色部分通过零件分层实现，而非贴纸，这点非常棒。得益于万代的高精度模具，细节表现出色，即使是细小的边框也处理得很好。这次万代干得漂亮。不过肩甲在徽章附近有明显的拼接缝，金色的光泽部分在连接点有一些留痕。完美主义者可能会想要重新上漆，但这可能影响配合度。金色光泽主要集中在主装甲的边缘，其他金色部件看起来较为低调，不像非凡强击自由这款内购没有紫外线反应特性。外装甲是冷白色调，腰部、盾牌爪和脚部装甲的纯白细节形成了对比，再配合金色和分件线条设计，看起来一点也不单调。设计上，黑骑士小队神鸟的厚重胸甲、大型肩部单元、稳健的腿部和独特的背包增添了力量感，与以北欧风格为主的其他黑骑士成员区别开来。你觉得这个设计如何呢？有些细节还需要贴纸，比如6边形翅膀单元的紫色部分，完全依靠贴纸覆盖。考虑到结构的挑战，这可能是无法避免的。
但要对齐这16张贴纸并保持不翘边是相当棘手的。背包上的紫色部分同样需要贴纸，我建议为小型光束炮的细节部分额外上漆。作为一个反贴纸主义者，我使用了喷笔为紫色区域上色，让它更耐用。除了紫色部分，还有为眼部设计的贴纸。像其他黑骑士机型一样，眼睛可以展示不同状态，不过我把我的模型涂成了全黑。其他贴纸主要用于头部感应器和枪械瞄准镜。接下来看关节活动性。由于衣领设计，头部无法进行360度旋转，但得益于 C 行动系统，头部仍可以前后移动并上下倾斜。作为强袭自由的对手机体，黑骑士小队神鸟拥有较高的胸部，内藏高能量脉冲炮。肩甲与白金配色的主体装甲融为一体，但肩部的活动范围略受翅膀和头部天线限制。尽管胸甲厚重，肩部仍有一定的拉出活动范围，但幅度有限。手肘的弯曲属于标准范围，但仅提供了2种手型适配器，姿势选择有限。如果能有张开的手型就更好了，但由于使用的是金色手型而非典型的黑色或灰色，你可以技术上用强袭自由的张开手型替代，尽管不完全匹配。腰部的活动性很好，可以轻松左右倾斜和前后弯曲。不过与强袭自由不同，这款模型没有腿部下拉机构，虽然有点遗憾，但腿部仍然可以完全弯曲并轻松保持单腿姿势。背包翅膀的活动范围有限，要完全展开翅膀的效果，需要更换连接适配器，这涉及到一些小的连接部件，频繁使用可能会磨损。翅膀的特效件可以插入固定，但需要严格按对应的孔位安装。配件介绍：对于一款售价3700日元的套件， HGC 黑骑士小队神鸟的配件非常丰富。首先是一把光束步枪，可以挂载在后裙甲上，增加了摆姿的灵活性，但同时摆放背包翅膀和光束军刀可能有些挑战。这把步枪本身看起来很简单，因为它主要是由3块塑料拼接而成，外加一个白色零件。另外还有2把设计精致的剑，配有光束特效键，极大提升了动态外观。如果要装备剑，只需插入手型适配器，不过正如摇晃测试中看到的，在剧烈动作下可能会松脱。剑可以直接挂载在侧裙甲上，通过稳固的连接器固定，比强袭自由的设计有所改进。然而长柄光束军刀在摆放时容易松动，这一点在摇晃测试中也得到了体现。盾牌系统也很独特，采用了底部有双爪结构的突击盾，中央内置光束盾发生器。说明书提到了它的光束盾功能，但没有附带特效键，这有些令人失望。最后，翅膀绝对是亮点之一。这款模型的翅膀展示选项非常多，提供了2种适配器，可以在翅膀的展开和收拢状态之间切换，还配备了8个翅膀特效键。这是我第一次在 HG 套件中看到这么多特效键，让黑骑士小队神鸟显得与众不同。与传统的硬质特效键不同，这些特效键使用了柔性塑料，与其他黑骑士的光束披风类似，需要插入对应的专属孔位。与强袭自由的宽大翅膀不同，黑骑士小队神鸟的展开翅膀创造了一个令人印象深刻的剪影。尽管翅膀本身是固定的，活动性有限，如果想展示全展开的翅膀效果，需要更换展开适配器。要小心这些小的连接部件，因为长时间使用可能会磨损。龙骑兵系统也非常给力，配有16个独立光束特效键，是重现电影场景的绝佳选择。每个龙骑兵单元还配有2个光束刃特效键，可以安装在展示支架上。不过需要注意，展示支架需要自己准备。水星的魔女的浮游炮支架很适合，不过要展示所有8个龙骑兵单元，需要2套支架。总结：作为电影中的主 BOSS 机体以及强袭自由的对手，黑骑士小队神鸟在金色装饰和光束特效方面设立了很高的标准。尽管翅膀的灵活性可以进一步优化，我还是希望能推出 MG 甚至 MGEX 版本。如果你喜欢扎实的模型，
这款绝对适合你。全套翅膀特效的展示效果绝对让人无法忽视，在摆放到展示柜中时尤为出彩。这可能是我收藏中最喜欢的反派机体之一。从精准的颜色分辨中，可以清晰看到万代在高达模型制作技术上的进步。今天的测评就到这里，记得点赞、评论并订阅，我们下次再见。